然后吃饭，我们也是饭哦。以前家庭生活很辛苦嘛，那妈妈全部是在外面做生意，但是有时候晚上妈妈会回来的时候，就是妈妈会煮菜嘛。像我们按多说了哈，今天晚膝盖不好哈，煮出来没风片了。一直到现在那种味道，就是我们小时候的记忆。然后像我设计的米汤它都清淡的。第一次来台湾的时候是好像吓到一样，因为第一个是那个天气，天气的话这里是比土耳其的话就是黏黏的，因为我一来台湾就是到台中，在台中比较舒服。另外一个是吃的东西，吃饭我们伊斯兰教的外面吃饭吃的不方便，因为我们不能吃猪，刚好我在土耳其也是做这个部分，所以我在这里开那个土耳其餐厅。日春一水讲人言，养着雕从现。春分过去，强凉多，后梅爱哭谷一天。日下小满，雨下仙，梦中对风思念。西瓜清甜，梦里梦，太初本年苦渐渐。日秋处处甜归燕，年年应团圆。日冬小雪18年，四季轮回又一年。万那嘢都强悠悠嘅台中，呢道邊有5度地度排行當前面嘅幸福指數，老米小環境。啲俩都市老鄉村，韓國兩位部老老部互相交織出來嘅城市氣氛，韓國人文荟萃帶出來嘅多元飲食文化。今日就聽啲民族共下來嚟品嘗兩邊嘅好料，韓國小暖嘅人情故事。嚟呢？新界做出海施工後嘅台中，經過連鎖嘅都市發展，老規劃嘅建設，早就冇響樣咧。唔但將變做大家吃到清合適嘅幸福城市，還較造就出特色嘅人文氣息，老菜體精神，尤其多樣嘅小食，老各國當道嘅澎湃，用美食來做期待嘅特質，係清唔是語言交流嘅國際文化。師傅，民族哇！嗱，唔要都有豆邊啊！李亞陸師傅，苗栗客家人，有35年以上嘅料理經驗，係有名飯店嘅總廚師，同時每尋日地方基層老學教去教學，為了傳承清一份心力，當謙又當美秀，直接鼓勵自家唔食難事高。就算作為大廚師，行係為了尋最齊最好嘅食材，用盡心思。然後就聽到阿陸師傅嚟啲情報了。哇！經理，你把這螃蟹養在這裡面哦。紅鱘它很怕太熱太冷都不行，真的。所以我們都設定在23度左右。你是3度啊？哦，那阿陸師傅，乾鴨全部都會摸海嘛？可是你到底要選哪一種的？因為它光是連大小，光有分10兩啊、8兩啊、太些，你們要通哪一種？今天我們要挑的是10兩的規格啊，因為我們今天所要做的菜呢就是要10兩規格左右段養啊，太些都差不多安養都符合我們今天所要做的菜色的要求，它的規格。那另外還有一種，這是婦女鱘，它這個是介於那個母的，但是還沒有交配過。
这么重要，你要看肤色有嘛啊，这就是交配过的啊，怀孕了，已经是怀孕了啊，这个是小姐，所以它比较白，那个腹部有没有比较白？不说讲呀，处女裙的发夹打死会卡狗哦。卡狗。真的，我本来想说比安 C 早的，我以为是用大小的分呢。我不要啊。哦。像那红鲟哦，它蒸熟的时候呢哈，它那个蟹黄哈，蟹黄它就成那个块状，会比较硬。然后处女裙呢，它的膏呢，我们在蒸的时候呢，它会成那个半凝固的状态。身体的绵绵那样。那有绵绵混混呢？不是，你们要挑就那一种的喽。要抽那样。因为这个啊，你不是说那个比较好？菜不一样，菜是要看做什么菜用什么。该这个偷来牛10两的哦。好，而且是要母的。对。是吗？好。我现在教你挑这个活的红鲟要怎么挑哦。那第一个当然就是稍微闻一下，蜜哈密多，看它有没有什么异味啊。你看给它木出，你看它。啊。人家就说进去，表示说你看它这个脚活动力很强，有结实，表示它的肉它有扭，好。总厨师对料理嘅主创，唔但将针对煮法、留合适嘅食材，还卡主创对太海都翻找，搭铺都做唔得青菜，除睇各种奇奇嘅海产，还有另外一种透过两条大温空管嘅鱼嘅，向下来睇看下了。太帅了吧！有一些紧张哦。好，我们进去里面看看。天哪！这是我们运卤室，我们所有的货都会先摆在这个地方，等到它这个湿气抽走了之后，我们这个货才搬到里面去，让里面差不多25度。零下20度。零下25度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拿那个东西给你看。好，都带要拿吗？该。对。又还有一个芝麻开门。对，芝麻开门。对。还有什么？我觉得我的头发应该已经结松哎。这个老板，大哥，你会不会太热？爱斯基摩人那边来的哦。该给黑马该。来。这已经都狼了呀，他已经快要语无伦次了，因为我这边感觉都要结霜了。都带我拿嘛该色彩。都带嘛？这什么？腿慢条。腿慢条它有2种。一种叫单背，一种叫双背。我这边有一片刚有蜕边的，先蜕边的。对。它新鲜度新鲜度当然它新鲜度这边是比较红，超红都较新鲜的哦。那单背用蛮讲的，单背其实像了，它就是一片，加杜氏那片一片都较泡，那较喷这叫单背。按双背呢，双背都像了款。也可以双背的。像了有嘛？双背它就是2个背部2个背部有嘛？较喷了，2个背部，所以这叫双背。腿慢条自1946年对南洋引进，就将木岩条变风防，变做又皮又好食、无奈米，甲系代表性嘅台湾物种。买好食，阿陆师傅请我乡下专门卡食煮，太港南北各地嘅美食食透透，轻中意嘅美食，还系自家翻做当国嘅片菜饭。做得老兄弟嘅平地阿妹食饭，就系佢感觉真温馨嘅世界。因为今仔日上爱食嘅咸蛋粿脆皮啊，三成要煮解款的莴笋啊，莴笋，一点无爱叫莴笋。那当然，其实我上班咩采访过你那个给他里面有讲到，人家都煮出来全部苏妈妈一样用，像阿婆练好后，那也全部转来啊，煮出本身的时间，你还会给他们压的指头嘛？搞佢讲，呀，叫你去煮啊，你去煮，你还会肯定来冇咧？你还唔是啦，你还唔是会啦，系啊。唔是，煮出来咧，家要讲啦，系啊，米都无拉向寒安样办，家要晓，系啊。所以有关冇先业煮诶，还是人家喺上工一起家煮诶本身。冇啦，你还冇法度。行动较无方便，但是很木竹啦、树椒就冇很深吼。那买菜买转来，根本要买个转来看你也已经几多钱，也已经。阿婆会看。我检查看，但係變相我打開嚟看啊，你要都係要用物嘅，係要東西物嘅菜唔做啊。
懂了。阿婆你都幸福不过哦。那个身体不大好啊，就也不会的，就是这个你阿婆你有冇身體好嘛？叫說人死嘅呢，叫說人死係安樣安健當好嘅吼。做得老友卡人，識得溫馨嘅澎湃，實在很幸福。兄弟嘅姿勢也未脫胎，韓國權欠大病嘅年代，看到全世界記得嘅美食，全部就係充滿定愛嘅料理，延續到下後學煮食嘅生涯。唔到底係叫出嚟阿美嘅聲音，心裡老仔狂都充實嘅愛，聽聽阿老師傅來嚟學做料理了。好，師傅剛剛買進來嘅嘅毛蟹吼，我看你已經先攞佢弄粉體咧，會變到粉體咧。那這道菜我做會出名係乜嘅咧？知道姜爆紅是燴板條，燴板條，我嚟攞你拍加板條。拍加板條。好，好，可是這個毛蟹我唔敢處理耶。雖然我做東岸用很像很厲害一樣，可是我不敢，要用高岸用嚟做。好，教你怎麼處理。好。就這樣哈，這樣蟹鉗的部分哈，都你用剪刀剪沒做得啦。不過剪刀剪哦，它挑安較難剪啊。對。好，它腳的部分呢哈，較猛用。才不會礙手礙腳，就是這樣子。哦。我就把它剪理。好，這個一刀就要下去了啊。下去之後呢哈，我正中間哈，往這個地方切出來，啊，讓它平均。哦。這腮不要，這不可以吃。好，要處理它，有個水這樣要拉上的嘛。膏不怕流出來嗎？所以說，你看我手這樣蓋住啊。就是不要讓它流出來啊！你不能這樣子一直沖啊，它的膏就流掉了。因為我提講好做一個發揚菜啊，佢當初因為就是基本功要練好，就會一個刀工的部分。一個好，你要把這把它切開，是不是？好，好，黑毛公地都會蟹膏的，把它流出來。好，這都還有多少的？好，兄弟啊，兩邊切落去，好，切2瓣，好，再過切4瓣，好。它每一道菜哈，切法。它的刀工有它的刀工啦，冇共用，好像太高的部分哈，就拍一下哈，它效果裂開，等它後白就好了。炒。看嚟阿老師傅輕鬆熟絡嘅處理毛蟹，讓我自家做就吃到真嘅冇應該，更怕沒快鐵見每日提升嘅食材。嗰不將就同阿老師傅順風聽聽學嘅奶嘢來求救。剩下本師傅念述一下嘅，按照以來苦練嘅刀工成績。不過看得出來，喺念條師傅面前，做家嘅手腳嘅技未當緊張哦。現在不要把不要的清理，清洗乾淨。師傅來提到這裡來表演。志豪，我問你哦，就你做料理啊，是因為真的從小被爸爸影響，想走跟爸爸一樣路？耳濡目染之下。真嘅。對。自己喜歡這樣子，爸爸教兒子會不會特別嚴格？問他哦。你覺得呢？你真的要切那麼薄啊？這樣差不多了。天啊！你看，按泡好多幾組嘅挑講出來，應該同我一部分行一連胸下，耶！兩牛身半成功哎！你看我現在都冒冷汗了，你不要顧前顧後，還會顧癌數這樣子。爸爸教兒子會不會特別嚴格？問他哦。你覺得呢？比其他人嚴格。真的哦，爸爸對你的期待很深。你有想過有一天要超越爸爸嗎？不敢想。不敢想，真嘅，這樣子回答是對的。對。毛蟹地換面粉過後，溜溜嘅泡過，就做得留起來備用。另外係油鑊、冰葉蔥嘅蒜蓉，加入調料撈水，個冰葉準備好嘅毛蟹地醃10分鐘邊呢。師傅講，將包毛蟹合適特別又 Q 又成啊，還加做得吸收味嘅板條向下食。秋天時節，毛蟹搞青島。切腿係一出為歡迎健全素質、較為親密嘅茶法料理。
师傅呀，喊你出吹，就是我们刚才去那个超级冷的板东库迪度买转呀给台湾雕。先讲一下这道菜之后，我们该吹苗后哎。芙蓉三丝蒸鱼卷。哦，可是我有一个疑问呢，因为只有是我去买，你去买鱼的，也有看到烧板的呀，还有其他鱼，为什么你一定要挑台湾雕呢？石斑鱼呢，它的头尾比较大，它头比较大，而且还有刺哈，比较不适合做这道菜。好像这个潮雕，它没有刺啊，它的肉又比较厚，真的呢，比较适合老人家跟小孩子都可以。没油分嘞，对不对？你真的要切那么薄啊？这样差不多了。天哪，要冲破给了。啊，又做我们的切团。做我们的切团。不能切断呢，它那个还有接口，为什么不是要包起来吗？包起来，这比较鱼片比较大才有办法包啊，你那么小怎么包？我知道了。看这一块，刚才我们切的，你看，破到几周的挑讲出来，因为而且还要给台湾雕，完全没有出手的米头。好，接着换我了哦。我们在用这个刀子的时候，这个手呢一定是要放到刀子上面，不要这样子，这样子很危险，会去切到。好，到后面的时候稍微往下因为你再切过来的话，就会切断了。耶！亚牛生半成功哎。差不多了，因为它这个其实要切得更低一点，做到牛做的骨也弹平了，对不对？对。可是这个真的太难了，你看呀，我们单枪考验刀工啊，而且你看我现在都冒冷汗了，有没有顾前顾后，好像顾癌素这样子？用的做的完美诠释经典菜呢，体现我先沉入了解食材老文化，做一个客家人用料理人的专业重新设计食谱。卤嘅鹹菜就是甜味嘅精髓，原來廣州菜老傳統客家味做得完美結合，切泡泡嘅魚片放入到農場底度蒸熟，然後精緻富貴嘅擺盤向下呈現，就做得上桌來嚟品嘗了。啊，盧師傅，今日真嘅啊，當歡喜做，然後又好嘅，那個一出的啊，用嘅淮揚的真功夫。可是呢，今日Andy都要給這個空間安太監，他講咧嘅要接推個動作太嚴不到了。唔對啊，20尾都係太尾嘅。你人家冇嘛咁錯下啦。3屆總統錯過一尾嘅。真嘅哦，哎呦，剛才錯到20尾嘅。冇騙啦，錯到去條南尾片哦。唔會啦今尾來呢貴賓啊都太尾不能錯。真嘅冇簡單。好，大家先發梅豆糕，你先來品嘗一下。今尾應該讓我們合作嘅兩出菜啊，係愛用嘅，啲奶出先開始食的。來，大家先吃這一道比較清淡的。先生兩個，你要擺盤也太醬嘅吧？先問大家來看啊，但像兩個算兩個發臭嘅盤式，你要係用快菜切的係冇？係韭菜。哦，加上杯落嘅辣椒嘅片起來就像一類花樣誒。下杯也嘅香菇、香菇的部分也係切做冇係係冇？哇！古時候做師傅啊，唔單唱還要屬你嘅愛好，它還要很有美感。那我們現在就是一個創意就是創意又不失傳統了多樣有名啊，像這些盤式做起來都欠獎啊。真嘅，好，來試試看啦，這本太高了看啊。松杯這個是蟹黃嘛，對不對？好，點綴一下，好看。好食嗎？非常嘅溫潤，而且地度呢落入嘅。鹹菜啊、竹筍、炒高高係，也個口感嘅古道嘅。係啊。青葱料嘅係，而家下呢有先老記用嘅亂醬啊，老記先用溫鍋，古時候也個台灣調，一些出廠味都冇，非常嘅好食，非常嘅溫潤嘅。即係嗰種酸酸脆脆就地講嘅客家嘅鹹菜嘅。好，我哋試下嘅蒸卵嘅部分。很綿密哦。當面。非常嘅綿。
真嘅比布丁还较美丽。差不多。真嘅。古时候你就会看到，但枪俩出出地度啊，每一个细节都是真功夫，每一个细节都是用心。就连讲呀，顺风给摆盘好像只是盘饰而已，可是呢，里面还骨头加个米头，而前面有加个刀工啊，还有它料理的真功夫都要地度啊。好，今日下三下来了出菜啊，也是，你刚刚早上条有腔下去嘅所以饭的老经理腔下买一个冒海，但现在老系建议的好冇？先地度有个蟹膏的部分哦，这里啊，底部全部蟹膏哦。我下去咩腔粉绵绵的哈，那清楚以后呢，是两个冒海啊，那就是要用这个专门的道具，然后给它扭挂下了，对不对？那下来前面嘅熬的部分是本太看，你个咁做得嘞？来是两个太油的部分哦，是本太看一下。有入味吗？有入味啊。非常的黏密耶，而且刚才一听到显老给看开了，故说都会你看，特别是你看最后一个翻炒的时候，本给全部用青苔布比黏密，对不对？全部米土都圆圆啊，对不对？真给还当好吃，而且是都加个米头呢，要认得这个味道，就是淮扬菜，加个经典的味道啊。那更经典的还在下面呢。半条都那倒闭，对不对？半条在精华哦，你兄弟有没有啊？那个精华全部在这边，它的鲜味全部在这一边。哦，你看，那连块也就夹不起来，因为它太滑嫩了哈。轻一面，哦。很沾着，你加了这个通鱼海下去了，过去炒过一半条，真的浓绵绵。但通鱼还是给它散开来哈，你就真正的我们就是煮这个螃蟹的时候酱汁多一点啊，你就用酱汁的给我煮两半条，螃蟹给它放到上面去，它所有的酱汁全部都流下去了。不说石头一样，觉得青豆它的味道原味的在这里面都要半条地做完的。家庭加入客家元素，老料理提升，还可展现披萨饼的个真功夫。开创飘香茄泡菜，是用接上看到的客家食材，全是精致的宫廷菜。烹肉白骨金丝塔是用毛切团的冬瓜，然后各种青菜包底底肚，这道料理其实就会记唔忘本的初心，然一生学到的全部教下去。为了传承青春的，这对安样对于娘母卡全部都厨师，传下来都10年呢。你们下一代也很多人在做厨师，对不对？对。说真的，你连他 content 都来也做料理干哈，你怎么会放心让他跟你走一样路？因为要条路按辛苦。做嘛个事情无辛苦，能来个。无嘛个事情唔辛苦嘅。系啊，那做总厨师，咩供养啊，种啊。很多来看给后了，他也有兴趣的，最主要他要有兴趣。有兴趣，看他学的也不错。我没有说对他比较宽松，我反而对他会比较严格，更严格要求。他自己也做得不错了，慢慢来。安用推传承好了呀，对妈妈做的只是家常便饭，然后人家都学他，都练好了，你又传不来耶。你有没有说过，嘿，一天搞太极？最重要的黑马该做料理那件事情。第一嘛，你做人都基本哈，基本的做人的原则，对待人哈，要不然对待人哈，过来就是你学做菜的精神啊，也不能随随便便啊，一定要用心的下去做，用感情下去做，菜做出来这个好吃，无耐心的下去做菜来做菜啊，你做唔好。像你不会做开金字塔有吗？心浮气躁你就切不好，就切断掉就前功尽弃的，都没用的呀，没好的呀。真的，我有耐心。而且呢，你刚刚讲到一个懂出的事情，做出来两件事情就是跟对待人一样。对呀。你要懂色色彩彩的，本人还会今后的东西啊。对呀。真的，他们说到娘不卡尼有一个很神奇的力量，而且呢 ，TPA 给我们老娘的吃了一餐家常便饭的时候，发现到呢，即便你呀的全部都会按照台饭店的种朴实，可
可是对你们来说，那个最家常的味道，就是你们一定要守住的那种清真神的味道。对，所以不管是到哪道味的，就睇人下，我全都嗰种不卡嘅用心的味道啊。对。長久以來，整件透過美食本然流傳下來嘅，點都係平常生活嘅一位模味。這世界永恆嘅美食，係來自阿妹無私嘅愛、老能量。本阿老師傅嘅突出料理都充滿點情感。料理仲係一場無止境嘅修行，鹹菜釀調，就這氣息，天天嚟做，慢慢嚟活。完全靠人的耐心和功夫，留下一身素意又難以傳承。新時代嘅創新想法跟進步，做出來一出一出好多難唔得嘅料理。Hello， 苏怡姐你好，你好，Ilmas你好。听说你们这边的土耳其料理非常有名，很好吃，谢谢一定要来跟你们一起学。而且苏怡姐是哈嘎尼呢，对啊，我是啊。所以是一个异国情缘了。对啊。哇，哎，Ilmas会讲哈嘎话吗？会讲客家话吗？我会一些，一些。真的吗？对，你好。你好，好厉害。來自面部嘅 Ilmas Stockroom，可以用手面嘅記溫和嘅親切感，記錄啲美麗嘅屬於自用三人認識戀愛嘅過程，就像故事一樣嘅很浪漫美麗。以為吃食就培養嘅好素人，當會做家鄉料理，平常時三餐全部都係幾負責。宗教信仰嘅關係，希望做得比台灣嘅穆斯林提供安心嘅傳食環境。那我們現在就可以進去學做料理嗎？可是現在是做禮拜的時間，所以Ilmas現在要去清真寺做禮拜。你有去嗎？要去了解一下嗎？好啊，我也沒有去做吧，看看。好，那我們待會再回來做料理。好。塔烏沙許是怎麼長久於就你糖物的話就是雞肉的意思。那 sash cover 嘛，其實就是像我們這種鐵盤做的一個料理。哇，太香哦！就是整個香料的味道。小咪耶，已經衝上來耶！Allahu Ekber, Allahu Ekber, Allahu Ekber. Eşhedü en la ilahe illallah. 美在南屯區嘅清真寺係台灣總鋪唯一嘅穆斯林禮拜場所。伊斯蘭係阿拉伯翻譯，有順服嘅意思。看到 Ilmas 老高總虔誠嘅胸襟，雖然完全睇唔識經文嘅內容，不過日本人當好嘅種虔誠大義嘅吟唱，創造得老心靈帶向悠然又安詳嘅素材。伊斯蘭教天然嘅飲食文化，對佢哋食嘅景色情形，就做得兩條嘅啲。肉類切斷無豬肉，詳實特別處理過嘅頭生，對 Ilmas 嘅信仰老想法，以為了了解過後，但唔察想要進一步了解土耳其料理嘅精彩咧。Ilmas，現在這位朋友是我的好朋友也是在台中台灣這邊，然後有時候他還有別的朋友。這樣子，他們來回的時候幫我帶一些香料，因為這些香料我們台灣南州沒有，都沒有這些。可以帶我認識一下這些什麼味道嗎？有一些可能中文念不出來，對不對？這個是那個好像芝麻 Çörek otu。Çörek otu。對。OK。然後這個香料是我在那個做麵包。是會放上去，我們那邊很有名。Çörek otu，然後這邊台灣沒有的呢？這個就是薄荷，可是對我們那邊的薄荷好像
闻到的比较重。而且它这个薄荷香气有点像是我们小时候嚼的那种酥内内糖一样、口香糖一样那种香味，而且非常的浓郁。在袋子里面也会闻得到。真的吗？不一定要打开闻。哦，真的哎。但像按用啤酒，懂了给香味耶。我不知道是天气的关系还是什么的，可是我们这个薄荷是真的很有特别，所以我已经习惯用土耳其的那边的薄荷。然后这些饮料都是有很特别，比如说我也是去过那个印度餐厅吃饭过，然后印度那边的我觉得香料的味道很重，更重一点。更重。我去那边吃印度菜，大概2天，我好像一直闻到那个味道散不掉的。对，他们的香料也很有名，可是那个味道太重了。太重了。我们的是没有那么重。睇個英雄當中呢，不管係印度料理啊，也係某個土耳其料理的話，全部有都會香料。可是呢，土耳其加個味道沒有那麼重，這樣。對。香料有增加美味嘅作用，不過唔會牽太主食嘅刺，係土耳其傳食嘅特色。作當一貼嘅各種豐富嘅粉，整件當神奇。唔建議個較普通嘅食材，表演香料就唔普通咧。睇下較低嘅有辣椒嘅、胡椒、咖喱、孜然也豆。看過也豆香料，隨來學按用嘅善用其豆啲料理啲都了。所以姐，你要来讲来做两个正统的土耳其料理哈。第一次做讲来做嘛个嘞？这是土耳其话叫做 Tavsash kavurma。Tavsash 是怎么糖有一种糖物的话就是鸡肉的意思。那 sash kavurma 其实就是像我们这种铁盘做的一个料理。对，它其实顾名思义哈，在我们台湾来讲就是像炒的。就是一个炒的菜哦，对，因为今天就是炒给牛啊，对，炒给牛，好，然后牛之后你就来讲来好吗？首先的话，因为我这个鸡肉已经帮你切丁好了，那我们这个洋葱就把它切丁。切丁吗？对，刚刚就要用切的哦。不是痛噻，较太流，按你做对。好。对啊，单枪黑第一不是蛋狗，他们就这么多的禁忌啦。对，那像这样子做土耳其料理是他教你的吗？也是他教我的，真的哦。因为其实我是台湾人嘛，又是客家人，虽然我对料理有喜欢，有兴趣，可是基本上土耳其菜也不是我们的能熟的东西啊，所以还是要是他来帮我。那你会教他煮客家菜吗？你会煮吗？哈嘎炊我会，可是哈嘎炊还是以猪肉为主。对，蛮多的东西都是猪肉。可是他们不吃猪肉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。很难呐，那尽量我是想要去改变。等一下我就给你吃一下那个我改的客家的什么高丽菜风，真的哦。试试看。好啊，我待会吃吃看呐。好，刚才他已经差不多切做块了，你来看一下 OK 吗 ？OK 啊 OK。好，土耳其人他们的习惯其实是吃比较重油的东西，重油啦、重咸啊、重甜啊。真的？对。那你一开始吃习惯吗？现在已经有一点习惯了，因为毕竟我们也10几年了嘛。啊，我们现在这鸡胸肉稍微炒一下。异国恋情好吗？因为他对我的爸爸妈妈都很好，他很孝顺的一个男人。但你的爸爸妈妈会教你中汉吗？不会，我觉得我给他的期待就是只要他的中文学得很好，我就很中文讲得很好啊，还可以啦。好，三下来就来下这个土耳其最重要的就是它的香料的部分呢。对，第一个要加的是什么？我们先加一点黑胡椒粉。哦，这个是黑胡椒粉啊，不用太多。辣椒粉，对，不会很辣，不会很辣，它就是带一个香料味。这个是孜然粉，孜然粉，孜然粉。那这个是奥利冈叶，土耳其很有名的就是奥利冈叶，这只有土耳其才会有的东西。对，我们再来拌一下。哇，很香哦！现在微香味已经冲上来了，非常的香哦。好，呀，黑马该。这个是茄糊，这像tomato酱那种吗？嘿，那土耳其人他们还是饮食生活上会少不了这种番茄的东西。好，两海土耳其的铁盘呢，先捞给弄熟了，让它预热一下。你说会擦一针哦？对，应该差不多了，就是那种感。哦，对，
你现在像我们在吃那铁板烧那样，对不对？对就属于姐阿牛啊，在做料理的时间，给做营养摸一有没有发生那个神奇的事情呢？有，我觉得以土耳其人来讲，他们的小黄瓜是生吃的，做沙拉用的。然后他第一次看到我把小黄瓜拿去炒沙茶牛肉，然后他就觉得愣在意，他说：“如果土耳其人来的时候，请你不要这样做好吗？因为我们不这么吃。”無窮樣國家來嘅2-3年，完全無窮樣嘅飲食文化老背景，以生活都有當到嘅神奇，進一步學準速，老接受相互嘅差別。麵包就係土耳其人嘅主食之一。Yılmaz 也下鎮定嘅松鹽魚麵團，並以配上無結構嘅沙腸盤結果一樣嘅烹起來，就像羊皮排樣嘅，係家鄉嘅日常傳食咯。這個是我們這樣會看到，譬如說這個我們肉拿出來，如果那個盒子沒有跟肉一起來的話，這是一定還沒好。那些香料進去肉裡面。的話就是一定好的。因為馬師，我想請問你，你那麼會做菜啊？是因為你在 Turkey 也是開餐廳嗎？開餐廳，還有我有一家那個旅行社，所以我跟我的父母一起用這些。哇！所以這些東西都是我跟爸爸媽媽他們學的。哇！所以你現在來到台灣哦，會想念家裡的話，就做家裡的菜來吃，是嗎？是。多久回去一次呢？不一定，因為是餐廳的關係，不能留。很忙。對，很忙。然後有時候3年、4年一次。這麼久哦。所以我在這裡很辛苦。我們這樣子的話，我們這個羊肉差不多了。怎麼會知道呢？這個肉，整個拿出來，刷一下，然後如果跟東西一起來的話，會好的。先把它直接先放進去再說。哦，真的不容易耶，差這麼多。你的有花紋，那有配出的一定很漂亮，對不對？對。去大力的擦去嗎？對。加油！給大家啦。哦，好香哦。整個拿出來，刷一下，然後如果跟東西一起來的話，會好的。就係你下夾把工嘅老家給給它打出來，而且呢讓它有筋性之外，而且重點是它有粘度跑出來，就特別給 OK 了。OK 的。下一步要怎麼做嘞？下一步這個量是大概這樣子，那我們這樣子這個拿上去。塑形一下。啊對，因為這個肉烤的時候比較好，裡面上面會烤比較一樣熟，一樣快熟。對，了解了。壓力一點。很怕它掉下來被我浪費掉，先把它直接先放進去再說哦，這樣。哦，真的不容易耶，而且我是要把它整個弄鋪平在整個這上面，對不對？用的時候只2個。哦，只有這2個。對。比較會有鹹，應該 OK，差不多了。對，你哪裡起了？你的起來給他看一下，差這麼多。你的有花紋，那有配出的一定很漂亮，對不對？對，這是羊肉，羊的油比較多，所以它這樣子的話，那個油在這個餡裡面，所以比較慢慢煮，然後那個油進去裡面，味道比較香。對。喺土耳其，請接上食到嘅係牛羊肉，其中列出有名嘅必地配羊腱、羊羔肉，撈香料攪勻，打到黏黏過後，用鐵筋呢穿起來，火配到熟，再用麵包捲起來，切底皮豆嘅米飯、蒜嫩、토마토、西瓜瓜嘅，聽講呢係一出土耳其沙沙都地嘅名菜。未係到冬天旅行嘅時節，挺出愛食嘅喲。哦，今日呢食的鴨腸飯啊，真係都冇窮用哦，有那個客家的什麼嘢，那嘎本的土耳其人，然後
边吃的周吃的鸭鸟土耳其料理。好，我们这样子要从哪一道菜开始来品尝呢？这是土耳其面包，里面是空空的，好像空起来一样。然后我们这个是弄一个叉子，好，给你弄好了。好，给我弄吗？大下去，插下去，大力的插下去吗？对，把它戳破掉。很大力吗？对。加油！一个手要扒开来。哦，一只手要把它扒开来。对，扒开来。哦，好香哦。然后烧一块，还烧的。也是一块来包肉吃，好吃，会有味道。哦，好，在当地土耳其都是这样吃法吗？我们有好多种的面包，所以这个面包是自己包这些肉吃，好吃。把它卷起来，好酷哦。可是我觉得吃这之前啊，可以先让大家知道，就是你看它的饭呢，中间一小点而已，饼反而这么大一个，所以这其实是饮食文化不同。台湾这边是主食是那个饭，我们那边是就是面包。好，我先品尝看看喽。真您发现到哦，吃起来的时间啦，米头度厚重，不会说很重口味这样子，而且特别是你最后面加的那个番茄露是吗？那个非常的提味，因为番茄的鲜甜都在这里面的。然后接下来呢，他们更道地的吃法就会先塞一盒这个饼，再个配一盒饭，对不对？配一口饭这样。好，来吃吃看哦。而且因为亚种米还看不清，它是长米。对，最道地的吃法这样。没错。面包包起来，鸡肉，然后配那个饭，味道不一样。第二道是那个贝蒂烤羊卷。哦，就是我刚才跟你一起试做那个吗？最后面把它再包到这个，也是另外一种烤饼喽。对。中间那这个是什么呢？是优格。优格哦，超爱吃的酸奶，对不对？手拿起来，沾一点，微一些，这是比较清爽的味道。肉要碰到一些，肉要碰到一些优格 ，OK。对，这样。完全不会想到跟米头哎，而且里面加底都有肉呀，给酸奶那种那种酸酸会吊人胃口的味道。包在那一层晕晕的表皮，重点是里面你这个烤肉啊，这个羊肉，因为它刚才你一直捏的时候，不也全部入味了，然后再加上外面这饼皮了，那它不会吃起来这么重口味，对，所以整个就变成酸酸香香，有点脆脆。底度呢，这个味道是很综合、很丰富的，对。列出玻璃菜风牛肉是属于自自家嘅創意料理，融合嘅傳統嘅客家玻璃菜風，老土耳其嘅食材香料精髓，味是特別，口感層次豐富。Yilmaz 本身係土耳其客餅起家嘅，上愛分享家鄉美食、老文化嘅初心，變做兩公婆共同嘅信念。接着會有同鄉景色下來到呢度嘅大吊溪夜行走。你們兩個也結婚10幾年了，10幾年。那到現在爸爸媽媽的想法是什麼？他現在很疼他，真的非常的疼他。我都沒有做什麼，就看到我的人怎麼樣，所以他們就是這樣子。主要還是我先生也肯努力。比如說，我們現在的人其實一年回去看爸爸媽媽，搞不好有手指頭都數得出來。可是他是經常性的回去，真的。然後3不5時電話一定會打。哎，媽媽，你現在在做什麼？爸爸，你現在吃飽了沒有？是完全是這種方式。對，這跟他在土耳其對待他的爸爸媽媽一樣，所以他是從心裡面去愛我的爸爸媽媽，他們能夠感受到，所以他們也會愛他。對，這個是不是也跟你在土耳其的文化是爸爸媽媽給你教育是有影響的？土耳其那邊的話，人比較close，所以我們譬如說好朋友的 uncle 就是我的 uncle，他的爸爸媽媽好像是我們的爸爸媽媽一樣，所以很憎他們家。愛淑儀的爸爸媽媽也就像是對愛淑儀一樣，對不對？對。
而且呢，底下还有2个小嘉宾呢，是他们2个可爱小公主，要一起来加入我们。来，他们有土耳其的名字吗？有啊。土耳其的名字是什么 ？Bushra。OK， 好。其实呢，刚才我们有特别哦，就是教那个Ilmas 有要送给那个就是淑仪姐一句客家话。对的，1、2、3的时候你要对着老婆讲哦，我们在旁边帮忙你。如果你讲错话，好，来。哪位好照顾你？谢谢，好幸福哦。Ilmas 转变了当地人对伊斯蘭教嘅年代印象，含加宗教延伸出來嘅飲食文化、老家庭觀念，同時未層層嘅感通愛。食物嘅食香味係一種情感嘅連結，牽出美國嘅記憶，本大家唔會填標題，還得到安慰老救贖。啲土耳其來嘅客家細路，本意就嘗試咗條路。為愛離開熟悉嘅家鄉，可能當然同時有無同樣面向嘅幸福。唔過人生嘅里程，未就因為安呢，行卡本人是相喜，有部卡爾嘅素材，就係幸福嘅念頭。一串東南填標題嘅香煙，都係空有幾多嘅故事、老比喻，都有啲度呢。無論係飄香千里嘅異國料理。也係有經濟功法，米西無特別嘅港式料理，啲米西流過什麼都好，記憶湧現，想起嘅童年時節，阿妹嘅米西，啲兩個傻傻都是有安慰嘅時代地度，行幸福下嘅米西青少年，我記得咯，料理就係一種情感嘅延續，下種好米西，我哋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日春雨水講人間，江浙調重現。春風過去長命道，後面愛靠谷雨天。烈下小馬唔下線，夢中淚雨風思念。西瓜青甜。望你望太初不念，苦漸漸。日秋處暑甜幾年，年年人團圓。日冬秋雪18年，四季輪迴又一年。